喝了就不开车，但是酒后走路返家也要注意自身的安全。瑞穗乡富源村一名男子晚间喝了酒之后步行返家，途经新泉郡二号桥时候，不知道什么原因突然跌落了五米深的郡沟底，跌坐在地上动弹不得。获报的警消人员眼看雨势是越来越大，生怕男子被水冲走，立刻架设长梯，以人力接驳的方式将他拉上岸，并且火速的将他送医救治。滂沱大雨不慎跌落到五米深郡沟底的男子跌坐在地上无法起身，到场的警消人员生怕他被水冲走，赶紧架设长梯，并以人力接驳方式希望能将这名男子拉上岸来。等一下，不要啦，停，不要啦，经过警消人员努力合作下，终于将男子顺利救上来。经消防人员检伤处置后，也随即将他送医救治。现场共计有一员受困于约四米深深水圳中，救护车到达后，配合搜救人员下切水圳，由救护人员评估并给予适当紧急救护处置，立即送往玉里农民医院。只是好端端的怎会跌落到郡沟里？警方初步调查，这一名男子酒后步行返家，途经新泉郡二号桥上，可能天雨路滑，再加上有些醉意而失足跌落五米深的郡沟底受困，所幸警方及时赶到火速救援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记者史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